Hello，家人朋友们，大家上午好，这里是10月24号，今天周四啊。昨天是霜降，夏茫茫夏暑相连，寒露霜降，下个月就是什么节气啊？小雪了，对不对？小雪，立冬、冬至那些，冬天来了啊！保护好自己的身体啊！破土安葬，看来今天不太好啊。我这个咳嗽，我知道了。昨天我去查了小红书啊，很多人都有这种过敏性咳嗽。他不感冒不发烧啊，就是嗓子痒、喉咙痛。最初后面就过敏性咳嗽，其他症状就是最后好的时候要拉肚子。然后我还查了这个。ChatGPT 他也告诉我了，这个叫 KP2 变异毒株，它与奥密克戎相似，症状就是上呼吸道，对吧？咳嗽、喉咙痛。最开始我痛的时候，我是去买那个叫啥开喉健，我操，30-50一瓶的那个喷喉咙，后面喉咙不痛了就咳嗽。鼻塞还好，我在吃医生开的那些治他妈的慢性鼻炎的。庸医一大堆，对吧？又不对症。前几天还说我心理忧郁，给我开中药吃肝郁，郁他妈个头啊！我草必可发财了，我怎么会忧郁了，对吧？吓死我了，那些庸医。还有那三甲医院西医，他给我开舒缓止咳，我操，3盒都吃完了还是咳。才知道小红书上很多人都有这种症状啊。中国这个叫新冠病毒变异的抵抗力好，我们打个疫苗就不会发烧，也不会头痛的就后期可能会有腹泻。胃角我还能闻到臭味就是这个上呼吸道，就是那些病毒嘛，对吧？是国庆节出去进城去玩，然后在小区电梯里，我就闻到其他人在咳嗽，可能就被感染了，对吧？我说我一个30几岁的年轻汉子，对不对？我一口气现在骑自行车可以蹬10多公里，对吧？从一个镇骑到另外一个镇，回来我还能活蹦乱跳，体力可好了，我怎么可能会出现这种，对不对？原来是他妈的新冠病毒变异毒株，我操！看看比特币吧，本周进入周四了，个老子你！周四，昨天探底回升，看一下日线。日线的话出现一个什么鬼？5%-60%的下影线，这是一个 good news 好消息，对不对？至少它没有收实体阴线在这里，对吧？收实体阴线，那今天就还要往下插。昨天收的下影线呢，今天就反弹一波，对吧？为什么会收下影线？因为百哥在会员群还有公开视频都给你们讲解了的，对不对？我看一下我公开视频，看到没有？会员群10月16号，那就是8天前，对吧？我16号上周2我就看到了比特币要回踩，对不对？看到没有？10月16号，那时候还在涨为什么？已经出现看到没有？这阳痿了，多军努力没结果，又出现一根包，那就要看回调了，对吧？下方支撑位在65500、66000这个区域，对吧？我喊了好多天的回踩，到了没有？预期一致看见没有？那公开视频也给你们讲了的，对吧？但是我不会带领大家做空，对不对？看一下公开视频，8天前16号7天8天前，对不对？比特币短线有回调预期，我还花时间做了一个缩略图，对吧？平时咳嗽，你看心情不好的时候，缩略图都没给你们上，对不对？8天前就看到了有回调预期，然后再是多少天以前，目标6.7万，那时候还是10天前，对吧？后面涨到了没有10天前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在这儿。14号对不对？13号那时候62000，我说要涨到67000，到了没有？到了，对不对？到时候在这里再冲的时候，我说要回踩，它回踩没有？
它先上冲了，看见没有？不断的逼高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叫什么？2B、3B 形态，对不对？MACD 背离，那你把 MACD 隐藏后看一下 RSI， 对吧？要学会复盘，不要天天去预测明天怎么走，对吧？日线12小时、6小时，6小时就已经很明显了，对吧？高点升高 RSI 6小时就出现了一个 bearish divergence 背离，对吧？看跌背离，熊市看跌背离，看跌背离，我操！看跌背离叫 bearish divergence， 再复习一下啊 bearish divergence， 看见没有？在这里，那再去找一下4小时有没有啊？4小时也很明显，看见没有？高点降低降低，升高升高。我咳嗽又没痰，对吧？就是这种像刺激性咳嗽，说话说久了，它就冷空气进去就咳。妈的，4小时也有，看见没有？从 RSI 就看得出。那你再调出指标之王 MACD， 对吧？很久以前我没入门的时候，我天天就去研究指标，那些我以前在其他师傅，对吧？洪七公群里面会员群里面，人家就说我指标哥，对不对？每天就依靠指标。现在我们不依靠指标了，那百哥为什么能在这里看见要跌了？他妈这还不很明显吗？你看见没有？突破上冲上影线，多军努力没结果，又出现包，那后面又涨了2天，这叫什么？这叫诱多，对吧？逼空，然后逼空的话拉到69000，我操，马上7万了，兄弟们做多，看跌吞没就来了，对吧？来的回踩，预期一致，对不对？啊，行情就和我们预期一致。这里出现了一个，去1小时看一下啊，1小时有没有 ABC 呢？我们预期的 ABC 呢？有没有？把它拉出来看一下啊。从69490跌到他妈的66000，这是2800，然后又从这个高点67000跌，看到没有？出现减弱了，第一次2800美金，第二次跌是2500美金，那再一跌1000美金，对吧？那就是企稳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不用担心啊。牛还在，那百哥为区块链行情指明方向。那这里是一个什么成交量？币安说了不算，那我们去 TradingView 这里多看几个交易所，对吧？像你买衣服一样，对吧？找女人一样，约个会，他不同意，那你要约下一个嘛，对吧？他不同意，难道你删掉吗？对吧？你要多走几家，多看几家嘛，对吧？广积粮，缓称还，对吧？你要多撒一点，这个不行，下一家嘛，对吧？你看这是什么？这币安，这是平均成交量，这是什么交易所？这是 Bybit， 我操 ，Bybit 的成交量还多一点。我天，这是 Bitsmap， 这个他妈的野鸡交易所没量了啊！这是 Coinbase， 看见没有？成交量是缩小的。海妖交易所对比看跌吞没那一天也是较小。三星在这儿看到没有？9月30号开盘价是一个支撑位，周线回踩下方周线，大阴烛开盘价支撑位看到没有？65000啊！昨天最低点是踩到哪里啊？我们把这个先画出来，对吧？65200，上涨过程中，那今天短线看跌，看到这儿啊，看见没有？这里有一个头肩底结构，就昨天晚上突破回踩，看回踩到66700啊，66700。OK， 今天短线行情分析完了，长线牛市啊。
然后其他比特币啊、手拉了那些山寨币会员群有1对1咨询服务啊，欢迎大家加入。嗓子不舒服啊，就录这一点，谢谢。